大家好，我是胖大哥。今天咱们人家去弄个旧洗衣机来，是那个小妹给的，我来给她安装一下。这个溶解器啊还不好弄呢。阿姨啊，哎，这个洗衣机安搁哪里啊？洗衣机啊？啊。哦，你有空来给我安了。啊。那你看看，反正靠水进呗。这个那个水龙头在这了，要不就把这花衣，把这个花衣啊，就把它就搁这粘新品。行。哦。啊。那就搁这粘吧。过去打棚子也好打。哦，行。这能买更粗的。这个地方要打棚子。我打个棚子就行了吗？你小点怪快的哈。你小妹你别给弄两盘了。两半两半哈。大军的，你看这花，你多好。这也得浇了。啊，浇了吧。小妹，小妹的。垃圾桶里真花。这个长。这朝这边，朝这边就。这个扎地里了。扎地里了。啊，那怎么弄？好乖，摆石能摆下来，叫什么东西？这气儿莫大的哈。放个这哈。啊，这样这个地方能盛下不？行啊。行吗？我给你个洗衣机摸过来，底下垫块砖，那都中。行。有你就让弄草率，不是底下，你底下弄小砖过来给铺一层，铺干干净净的，把洗衣机放个上的。不怕这一弄水上。对呀，一下雨底下成什么东西了？哎，我看外头有块水泥板，我给它弄过来。给弄砖上弄嘛。我看看，也行。走看。我想起来。爸，你有大理石啊你？啊？哎，这不有一块，就这块不就行啊，胖子？这块？太沉了，是不是？这块行吗？行。行，那我们拾掇拾掇。哦，把它都拾掇拾掇。啊？不愿意，这个能给你抬动。这好。胖子，你干什么的？哎呦妈嘞！你把水龙头碰掉了。哎呦妈！哎呦妈！快！找到没？找到没有？找这儿。啊？找这儿。这水龙头风化了。哎呀，风化给它一下子那个化开了。哎呀，你这水龙头几年了？就你这个军来。这头也不行哦，哪个水龙头开关啊？废话，哪个这么你要把这头不行，那就完蛋了。你再上这，刚拿走的。你慢点哈，不要给阻断了哈，它这现在时间长了。对。这都拿没得水了，漏水了。行。它这已经好几年了。对。哎妈妹，这个也风化了。哎妈妈不能烤。哎那这老那个叫什么罗汉松啊？罗汉松也是栽在你这里头的。人这10万8千里弄来，你知道吧？这美呀，长好几年长这点儿。你看，鞋也给弄脏了，这你回来给我刷刷。给你刷不就行了吗？慢点哈。慢点哈。太背实了。吃力不讨好是不是得给老丈人开喝？吃力不讨好的。行了没？还行哈。行吧。这回电朝哪？朝这边呗。朝那边啊？哎，朝我这边呗。啊，过去。啊。那这边不那个。哎。啊？这边呢？拿回这边。这边再找块砖，他给我。哦。这试试。还晃不晃？好。好好的。都湿了吧？俺这闺女是万能的，搁水上也行，搁电上也中，开拖拉机、开汽车、开三轮车了，你没有的不会的。不要这样夸我。真的。哎，这夸人。来，我给这边弄了接水啊。接水还得那个怎么？你买来那个头子？有啊，俺家。今天咱给你干好，什么都带齐哈，对。你说那干齐，你把水龙头给倒掉，倒开了，我看你上哪里找？你上哪里找水龙头？水龙头，不家里还有一个上天熬换下来旧的。旧的也行，那回来要骑车去呢。那汽车回家呢？你找找看有没有？你看这个能不能？这个行不行？我看你这个啊，你这个不能试哦，阿姨。妈，能试。
啊，哪个能说哈？能是，那就是老那回咱回没回还下来的呢，就是这行的。这锈透了，没，这就刚刚的，太上学。就搁那个领子刚上学我呗。跑回来骑车回家拿了。回来骑车去远拿。阿姨带着，带着哈。在这。嗯。看啊，我我给你这样接过去。这边朝这边去，这边朝这边来。水龙头朝这边，还朝这南面堂，还朝这边堂。行，就官场啥都行。官场来。反正那个叫什么东西，那个通各个呗。那我还给你朝这边堂还朝这哎行。啊，你说我给你接上，你说漏不漏水呢？哦，那接就得接好了呗，漏水那还管么？我跟你说哈，有什么重河，有什么技术含量的河，你就打电话喊我。就找你是吧？哎，不行吗？知道，不，你天天忙，我怕你没有空，我就这2天我就没打电话给你的。你还叫我来，我能不来吗？我再忙，我给家里喝料了还，行吗？行，下回有空就找你。有空就找我。有空就去找你。好的。有没吃的找你。后来胡小母鸡给你吃。后来胡鸡小母鸡给你吃。行。胡小母鸡。行啊。那这代价高了，小母鸡整下再胡给你吃。就是的，你我儿。先把这都是弄上。妈，一会儿嘛。俺妈不那个。钓完还能吃？能吃。你胖哈。这个地方坏了。哦。这个地方不能掐。换新的。我给你换个新的，换个新的。2个水龙头。懂不懂？知道。我看你这行子，你还朝这边来，这个在这，你还朝这边来。哎呀，这成了吗？这个。给你弄上，我干活不给。好了。水呢？那水呢？对。这大溪那个大溪上去。是吗？是吧？好了，阿姨。家弄好了啊。弄好了。就家干活。咱俩吃饭。咱俩吃饭的走。俺不跟家吃饭。家弄好了，走了。那就走了，你把这家闹热，我饭也不吃。吃什么饭？吃什么饭？这2个板子，你还老扛走，干俺家没有用。行，弄好了，你有嘛？走了哈。待着晚上叫你在这吃饭，你也不在这吃。行，是这样，我吃人家饭。走了。这样干活了。干累一下玩，也不吃饭。